来，加油！开始准备，开干！哎，外哥，这不是姚氏吗？对啊，你来过吗？啊，我来过啊。这里是广州唯一一个打汽车的一个黑坑。那它最近为啥没开了呢？它里面这个塔啊有一些小鱼，然后开的话可能会引起一些钓友的不满吧。哦，那刚好啊，有小鱼啊。然后那个啥，这个有小鱼闹的情况下，考验你们技术的时候。顺便呢，做成广西来的丽姐，对吧？你好。先到了广东，第一件事呢，先用小罗非招待一下。可以。这么大的啊，还有一个福建的啊，福建的亮哥，你好，感受一下被小罗非支配的恐惧啊！就像你去我们广西，一样的都是小罗非，狂拉那个小罗非，对，我去广西，你带我去狂拉小罗非，那来了广东，让你感受一下啊！越是这种小飞钓的，打这种小飞的时候啊，闹这种小鱼啊。越是考验每个钓手的一个基本功。刚好今天歪哥在这边，到时候我们大家都会遇到很多问题，跟歪哥学习怎么打，怎么避罗非，好好学习，相互交流啊，相互交流啊。老大来了，人先吃，鱼后吃。赶紧吃早餐，可以呀。我跟你说，我不吃包子的，但是我觉得天津包子超级好吃。酸菜肉片，哇，你的桌子真的香。酸菜包里面还有辣椒。老外特地明天多买点包子。这个一定要吃，超级好吃。就是我们7个人先打，打完之后把中间就是排名第4的那个去掉，剩下6个。就是前面3名已经固定了，是吧？后面3名再抽。其实刚都打完之后呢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抽签分组，然后计算总渔获。中间的那一名第4名的那个人呢，就去掉。去掉打。然后总重量输了，就是总重量最多的获胜。对吧？对，就是分组过后的。对，就像小鱼钓200斤，你钓20斤，就220斤你们组。懂了没有？懂了。后前面3名已经决定了，后面3名呢来抽前面3个，跟谁1、2、3，跟谁一组？说也许有最多的跟最多的也有可能最少的跟最少的，抽过最少的对，是不是？午饭呗，必须的是，那就最好玩，带壳的喽，必须带壳的，肯定带壳。旁边就有带壳，瓜子、花生。丽姐咋样？可以是吧？没毛病，丽姐，没毛病。对，那行喽，没问题。那今天规则就这样了。来，开始准备，开干！上来。满起嘴角，心情很妙，那就是青春的味道。汗水真好，泪水就是我成长的记号。我们一样的啊，打这种的话，我们还是打拉饵，打得快一点，进攻型的。我们把这个冻料一干一新全部放进去。像现在呢，又遇到了一个麻烦，就是这打的罗非，它这个个体呢，本来也是属于小罗非，那这里呢，它又闹小罗非，这个就有比较头痛啊。所以我们看一下，无非还是铤而走险，我还是得加一点虾粉，加个5%的一个虾粉进去。添加剂的话，随便加一点就行了。因为一个是打新鱼的，一个是打老鱼的，所以我加2下那个打老鱼的。因为这个塘啊，之前来过，现在太长时间没开了，先试一下啊。把这个丝呢跟这个饵料打均匀就行了。我们再把这个丝呢给它切断。切断之后呢，这个拉饵它相对来讲它就会比较细腻一些。我们再将最后面把赤尾星给它加进去。你现在给它叠压一下就行了。
液压以后一下呢排里面的空气，然后再另外一个这个饵料会更加的拉出来会更加的紧实，因为它这里水深，我们之前来过，压完之后呢，它饵料拉出来的比较实，腐蚀性强，比较饱满。第一个呢是因为有小鱼，第二个呢就是水深啊，这种的话起码要开个3、4包散炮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4包散炮的话，就加个几5下这个窝料。1、2。我们还是得加下粉，我的理念还是得加下粉。还有小罗非闹，但是我们打的也是小罗非。准备好了，3、2、1，开始！我们先抽窝啊。我们今天钓的是一只3米12H 的玉衡，主线呢是3.0，子线08的一个 P1 线，钩子11号罗非秀，浮漂呢用的就比较大了，是一只吃铅5克的无极名普。因为它这里说是有小鱼，再加上它水深，那么我们浮漂克数稍微大一些。第一个的下理快，第二个的话看能不能规避一些小鱼的动作啊。还是老样子，底部先搞2坨，底窝先抽好，抽完底窝之后呢，我们再去抽，在面上再搞2坨就可以了。来了，一开始呢，我们本来就是钓3米的竿，就没有必要说是伸出去钓了，因为打算选择这种尺寸的竿子呢，就是想着打近一点，节奏打快一点。所以我们一开始呢，就稍微打个7分竿左右去钓，这样钓的话会轻松很多啊。这水太清了，这个散炮都看得清清楚楚的。中鱼了，欣欣，你这么快的吗？哇，欣欣那边都中鱼了。来根了。前期呢，我们炮加大一点啊，频率抽快一点。欣欣，我看你打到小鱼了。来了，有点冲啊，这个鱼。来了，好冲啊！水深它就冲，越死。来吧。哟，小飞就来了，快得很，抽2下小飞就来了。我看他们那边的话也有上了小罗非啊，所以说还是这个预料当中的，就刚才还没开始钓啊，就已经有这个预判了。刚刚跟大炮下去啊，像这种现在鱼情刚开始钓，鱼情还是比较快的。我们就是窝量啊，一定要做足。你有足够的一个窝量，你这个窝子的一个持续性才久，频率打快一点，反正节奏也打快一点。来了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么大一条！跑，往哪里跑？
这个窝量呢也是一样的，我们要持续给它续上啊，就窝量不要断了。现在因为我们窝子里面鱼呢比较多，就大家呢在钓到这种快口的时候呢，都会忽略一个问题，可能在上鱼的时候特别爽，就忽略了补窝。是。上。师傅，那么多小鱼怎么办呢？窝量加大。窝量加大。对。然后这个饵呢？一样不变，窝量加大。窝量加大。你窝子里面你都没有把大个体的诱过来，你怎么钓呢？哦，那我去把窝再做成饵呗，是吧？对。你看我师傅这里全大，赶紧。哎呀！这个大，这么大一条。跑了一条。这种漂象明显就是小飞，里面有大飞。起。然后是要开视野。对，湿伞。什么要湿伞才能压得到底？这个鱼群比那边水库的小罗非还要光烫。小飞，珍珠了呢！广西的太阳飞，这里广东也有这种太阳飞，真的是来口了，来的漂亮，非常。呀，嘿。今天多大线组啊，今天？我啊，2.0搭1.071。这么暴躁的鱼情，肯定要用这种稍微大一点的线，没毛病吧？没毛病。走它。走你！别过火，继续。这么可爱的鱼，咱们就不要再来了吧，好吧？它太可爱了，不太符合我的气质。虽然说今天我是全场最靓的仔，这是不是看我穿这么可爱的一个鞋子啊？然后他老是上这么可爱的鱼，哼！等一下我都把鞋脱了。打不打？可恶！这会儿都不觉得可爱了，这会儿都觉得可恶了。哼！还好。歪哥这边都是大的，我看星星跟小鱼那边上的都是那些小罗非。窝量大一点。你这边的话，就是我看你上的都是大的，你是怎么避开这些小鱼的？窝量大一点，然后尽量不要去加虾，就这样。因为能到那个窝量大一点，那个小鱼吃不完的情况下，大鱼就有可能。窝量太小，小鱼吃不完，有可能。我这是大鱼大炮。
嘿嘿，双飞，还跑了一条，没事，幸好跑的是小的。怎么样？还行吧，师兄？对。今天用多大的线读啊？2.0。直线呢？0.3 P。可以啊。厉害吧？10号罗非秀，来进去。刚刚全是小鱼啊，全是小鱼。然后刚刚问了一下师傅怎么解决这个小鱼落窝这个问题，他让我把这个漂画大了，然后现在把上的圈打了，太好了。好嘞，看没？料要实一点，大一点，这上全大鱼，然后再大散泡。记住以后小鱼落窝一定要大散泡下去。好嘞。哟！哦，还是比你好。先把窝补上。虽然跑鱼了，但是我们的窝不能乱。哎呀！哟，看这个大的很呐、下去。现在这会鱼情呢，你说快，它也不说是特别快吧；说慢呢，也还行。但是还是一开始说的那个问题出现了，就是会出现很多的小鱼啊在那闹窝。那么我们在这种情况下呢，第一个，不用想，第一个是大漂快速去到底；第二个呢，散泡捏大一点，湿散捏大一点，让它下去。然后第三个呢，就是窝量。在小鱼多的一个情况下，如果说你想打进攻型钓法，你想钓得多，这个窝量这个东西是跑不了的。你想一下，你窝子里面东西都不够吃，只够小鱼吃，那个大鱼根本就不进来。所以呢，当我们打到几条鱼之后，发现窝子里面的是有大个体的吃口的时候，或者说是感觉窝子里面有多条大个体吃口的时候，我们就一定要把这个窝量去给它做足了，因为你只有把它吸引够多的这些大个体的呢，在你窝子里面，那么这些小个体的罗非啊，它就会相对来讲就会少很多，它就会怕进窝。所以你看，散泡都是捏得很紧很实的，直接用重量，第一个是铅坠的重量，第二个呢是用散泡的一个重量去给它强行压到底部去钓，把大个体的聚过来了，这小的它就会害怕。各位选手注意，现在统一换到 B 池。这上半场1个小时打完结束了，然后现在要准备换到这后面去打啊，这 A 区换 B 区了，往到后面来。打不到位来着？随便。把鱼货提过来。哇！破了我就完了。哇！各位选手注意，现在统一换到 B 池。这上半场1个小时打完结束了，然后现在要准备换到这后面去打啊，这 A 区换 B 区了。七支竿都打完之后呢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抽签分组，然后计算总鱼获，中间的那一名第4名的那个人呢就去掉，去掉打，就是总重量最多的获胜，对吧？对，就是分组过后的。哎，对，来，加油！开始准备，开干。I love you. Let's go。20号秀，20号秀，这条也大啊，继续。哟，哎呦，
来吧，起！跑，往哪里跑？起！下水。起！起！哎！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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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今天要飘起，有强心了。哎！超网，这个大，超网，行，超网借一下。不借。8斤的吗？借一下这个。哎呀，要点仪式感的溜。来，溜了。啊，是超慢的，哎呦，别，这样才能超网断了。好了。我没想到这么大的，超网都是干的我。打吧，来了，老 baby， 快来，起，收尾，气势得要回。这口抓的可真稳啊，青青，今天调了几目啊？不多，减了5目。减了5目啊？那还用调漂吗？你不知道我是怎么调漂的吗？你忘了吗？我想起来了。想起来了吗？那就行。我还想起来在牛肚夹的时候。这段可以掐了，不要了，给你10块钱啊。OK， 好吧，10那个块钱行吗？那个猪踩哪里去10了？块钱行不行？就问你20。什么情况啊，亮哥？太冷了，已经太暴躁了。鱼情如何？等一下我给你看，用1.0的 P 都能磕断掉，你说鱼情如何？非常暴躁。来吧，老 baby， 起！太狂躁了，真的是太狂躁了。你看我3加0.4的 PE 刚刚都来切，这个鱼奥利给！这个鱼啊，我去，1、2、3，起！飞！快哥，现在这个时候很多鱼离底啊、乱层啊，这个怎么打呢？
要判断嘛。如果它里底接口是大条的，所以打接口全修掉了下去。啊，就是接的时候，如果打上来是小的，就不能再打接口了，是吧？对，压下去。啊。为什么你们主线上面有一个胶圈啊？这个有什么作用啊？这个胶圈是换子线比较方便，这个它有个限定作用。哦，一套上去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对，还可以卸力。来，凑，这个有点大，这个有点大，试一下没骗你吧？你这抄鱼的，你把那个头朝下面，头朝下面很难解钩啊。有没有发现今天这个塘啊，那水质特别好？对，可能是停塘浸了那么长时间了，这个水是真的漂亮，那鱼都看得到。你把鱼打起来之后，你遛鱼都看得到，特别是那个大肥的嘴巴一张，在离水面半米左右的位置吧，你就可以看得到。第2场比赛还有5分钟结束，准备回鱼。加重，加不了了。来，快点！星星抽一组，快点！3、2、1，能不能提得动？哇，钓这么多！1拍。哎，我想问那是谁的漂呢？完了，我要垫底。我的。哎呦！哇，来，可以。这边指定不能垫底呀，把它倒进去啊！快点！我垫底的。掉里头。看一下有多少？哇，看有多少斤？80。53.1， 53.1，好，倒下去，没事记一下，53.1，来，我拿手机记，然后下一个是帮子队长的，来，我是书记，我记东西，来，我会计啊，这个叫，然后我来帮忙记，哦，这叫会计，哇，我靠，这书记不就完了吗？我今天不就输了吗？我今天多少？哎，一个破了，完了，破了吗？网破了，我更新咯噔一下，哇，破了我就完了，哇！哥破100了！哎呦，小心，一下往上提，全是大鱼啊！这个，你害不害怕跟我抽一组哥？慌什么？啊，真渔获了吧？你给我抽一组，抽一组就抽一组啊！要挑鱼啊！哇，慢慢哇，掉了！快小的也算，小的也是肉啊！就小的不能跑了，小的不能跑了。小的也是肉，放在板上倒60，没破100啊？没破100，多少？89点，89.3， 89.4， 9.5嘛，89.5， 89.5，到星星了哦。谁要是跟我抽到一组，今天属实有点倒霉。拿好了，要互破了吗？哎，一个破了。让开。也不少喽，这里。没有小鱼多。哦，这里有60多了。没有小鱼多。有。全是大条。哎呀，不要好了。还一个。60。还一个。 60多了。我60多斤啊。61。行。 62.7， 62.7，好，62.7，兄弟们，然后广西来的丽姐啊，自己来看一下我们广西来的丽姐有多少？不用，1、2、3。哦呀！哎，哦呀！没他们多。 50，哎，你还没我多，不可能吧？我跑鱼多。52.9，丽姐52.9， 52.9，来下一个。2个800了。下一个呢是福建来的啊，
亮哥肯定要破百了。哎，我都要叫你。鱼呢？鱼呢？慢了，鱼呢？鱼呢？真的。我的意思，我靠，你这，亮哥自己吓自己，吓咱们一跳。哇，这搞个4米的户啊！这福建的兄弟是有点凶哦，开4米的户哦。没有，就一点点，就一点点。这压的哦。等一下，还等着。对，它还有个户。呀，还有一个。啊，这早场这边的还有一个户。这边掉很多的。这里49.5是吧？等一下一起嘛，对，它肯定多。多。49.5是多了，看到一根了。哎，还有一条在里面。75.5是吧75.5。5.5。75.5。嗯，看一下歪哥打了多少啊？哦，这抬不起来哦，歪哥。哇塞，破百了，歪哥。破百。有一格有破百。你看歪哥口这边口那么差，对呀，还打出这个数据，包括打在很稳的。对。本来那前辈啊，你开啥玩笑？93.7。90，歪哥93.7是吧92.9。92.9是吧？啊，那你92.9。歪哥这边的前面口特别差，然后到后面换到这边来的话，口也是比较慢的。但是歪哥呢打得特别稳啊，就是这就是前辈在各种鱼型上面的一个应变。那就是能力特别强啊！这我们再去看一下许哥的。哇，我先顶了，最后一个。这个。我说薯条是你们谁比我多？好多小鱼啊！小心，给勾了。哦，薯条数的吗？好多小鱼。又新加了规则吗？薯条数的。来，看多少？50，不要蹦了。57.6。57.6，就是位置啊，越往这边靠啊，鱼口越差。现在这个数据出来了，歪哥，现在是怎么抽啊？拿什么抽啊？先把第4名给去出去。星星第4名，是吧？啊，对，星星第4名。对了，快猜。你错了，等一下。重来。你这是直接打掉的。对，你是直接打掉了，不。我是白吃白喝的呀。对，他是白吃白喝的。啊，星星是第4名，星星打掉了。我第4名，白吃白喝，不用担心了，也不用担心抽签给谁抽一组了。看一下，星星是第4名啊。是吗？一个89嘛，8、7、6嘛，星星是6嘛，第4名。我60多斤。好，你给。一边去，没你事了。我收东西了，我白吃白喝。再拿一个吧。一跟歪哥，一跟歪哥了。啊，那日本了。哦，你跟我了。他们选快了。那小鱼。那不一定哦。啊，许哥是，那个的话就是小鱼的。这个3的，这小鱼的，你加一加。算一下总重。对，算一下，拿手机。小鱼跟我了。对，你拿手机算总重。那文请的。哦，那对，是我文请了。不用算了，文请了。对啊，不用算了啊。这边呢就是小鱼这一队的呢，跟亮哥在一起是总分呢是128，然后呢我跟许哥这边呢是146.1，然后丽姐跟歪哥这边呢是145.8，等于说现在就是小鱼跟亮哥请客了啊，可以混顿饭吃了吧？啊！恭喜，搞顿饭吃，恭喜啊！